进度怎么样？很顺利。这次 DB 签的合同非常苛刻，但是以现在工人的受够，我们应该能够在规定的时间内交货。把设计稿给我拿过来。好的。怎么了？这条裙子抄袭了林浅倾城的设计。 怎么可能？不，要不你先打电话给林浅，让他发个图片给你，先对比一下。不需要，倾城的每件衣服我都记得很清楚，不管是成衣还是设计，只有用料和细节的差别，赤裸裸的抄袭。燕之，让 DP 的所有生产线停工，立刻。 真的要停产吗？千万不能！你们这边如期生产吗？那厉总那边？厉总，我去跟他说，千万要保。明白。